那鲅鱼啊。我那天看见这块有小鱼仔跑。行吧。多大？小崽子不大。这去年这个。去年甩的籽上。甩的籽叫金晶，金晶长的。嗯，这鱼籽我跟你说，千年草籽，万年鱼籽，这一万年你就跟你说干枯了，它要是有点水，鱼籽就能活。是吧呀？哎呀，可挺厚的吧？这里边有大鱼啊！刚才我听扑棱一声，是不是有大鱼啊？谁老婆呀？还要亲大鱼呢？啊？我找呢，我也想采点蘑菇了。小树林那里有蘑菇。啊？呀！哎呀妈呀！这扒虾网还能扒出这么大鱼，哦，这大鲤子，这酒蛙子，这小酒蛙豆子，那一蹦呢？啊，那家有个鱼蹦，这小酒蛙都是这去年甩的籽的。今年甩，这是今年，这鱼挺胖。嗯，还行，长得挺好。一斤多，一斤还分两个啥的？三。对。行，咱看看小酒蛙吧，小酒蛙不少。那草壳的啊，这是草壳凉快吗？哎呀，还真的你。这咋来个大酒蛙了？不是你打鱼的经验挺丰富。那这酒蛙长得挺好。二分两。有了。三两有。小酒蛙崽子全是他甩的，啊，他甩的。小酒蛙怎么这么多？嗯呢，这家伙到秋天能长大？他长不大。草根，这草根一斤，这草根得有一斤多，太沉了，一斤多。草根有籽，肚子这么大呢，吃的胖的，有崽子了呗，有籽了。嗯，哎，你看看，这草根为啥叫草根知道吗？吃草啊？吃草，你看嘴里还有草呢，哈，还草棍呢，照不照着？哎呀，草棍呢？草棍咽下了吧？咽下来，一个草棍，这也挺胖啊。嗯，看这肚子。有籽了。嗯。看、啊，上来。天热，这鱼就好缺氧。哇，小多少鱼啊？这，小鱼。全是今天甩的。搁里吧，让它长吧。看铲子。嗯，发两网鱼，看看里边咱们鱼啥样。这里头家这酒蛙甩子甩太多了，扒一网就不少。嗯呐，哎呀妈，这裂沟的扛它。硌肩膀头。过来。硌肩膀头。这是这抽满了，这是抽满了。那肯定啊，这池子就啥了，后期哪吒能下水的时候，就这池专门让他、啊、让他洗澡，让他玩去了。今天还跑里边了。这你看边上的草我都没嘎嘛，就让他洗澡连吃。跑里边洗了。水塘里啊，哎，这泡这水面，去养鱼的池子，这水面也不小了，搁蛾子，让你玩去。
哎。